咸鲜的蛋黄包裹着肥美的蟹肉，配上糯糯的黄果，让你好吃到横着走。选蟹没有别的什么要求，就是拿过来蹬一下，分量特别沉的就 OK 了。先把它那个角给剁掉，把蟹血给拍开，蟹盖的外围的那个位置给它切掉，肉质是非常的饱满。蒸熟了的蛋黄啊，给它碾碎。先给螃蟹拍个干粉，沥水的黄果我们也给它拍一个粉，倒入清油啊，把油上到5成熟。我们现在把蟹放进去。只要炸到定型就可以了啊！年糕也炸一下，也是一样，定型再去动它。大家注意了啊，在炸这个年糕的时候啊，油温要稍微把它降下来一点，油温太高的话，糯米就会炸开来，很危险。最后把那个壳子给炸一下，很快的啊，颜色一变就 OK 了。好，我们现在把细腻的咸蛋黄调个味，少许的味精，白糖是一定要放进去的，放点少许的色拉油啊。熬蛋黄是这道菜的关键，通过小火，蛋黄慢慢的熬制出蓉状。这时候我们把梭子蟹的大壳先扔进去，最后我们把蟹肉和年糕一起倒进去，翻炒，把咸蛋黄整个的包裹在这个蟹和年糕上面，看着就特别的香啊！大功告成。噔噔噔噔！哇塞！蛋黄焗梭子蟹黄果，尝尝看，快点，别发呆啊！这个蟹都蛮肥的，味道蛮好的。那当然，那我是精心选的呀。选蟹就跟选老婆一样的，看上去很苗条，但是抱在怀里还是沙登登的那种感觉。这么别扭。